大家好，今天呢主要是带大家来看皮肤科里面一个对临床医师有很大帮助的，叫做武士灯。那我们是从 Journal of Clinical and Aesthetic Dermatology 在2022年6月第15卷的第6期有一篇的文章我们来看。那武士灯呢可以帮助诊断比如说像皮肤的某一些感染或者是色素紊乱和一些代谢的疾病，探讨武士灯在这个皮肤科皮肤病学领域的应用。那武士灯呢早在1903年美国的一个著名物理学家叫罗伯特威廉姆斯伍德 Robert William Wood 开发的一种仪器，所以用它的名字称为武士灯。那武士灯呢，它在这个电磁的光谱里面呢发光，从320奈米到400奈米，那它的波峰呢是365奈米。那我们人类的视网膜呢能够看到的光范围很窄，从700红色到400紫色。那我们来看这个荧光过程的一种电子闪耀的一个图示。它在荧光的过程中呢，它这个电子耀铅的一个示意图，当相对这个更高的能量和更短波长的紫外线辐射 UVR 照射在这个磷光体就是 pH 上面的时候，其电子会移动到一个这个激发的状态。那由于这种激发态呢是不稳定的，电子很快就会回复到它们的基态，那能量通过振动或其他方式在系统中的衰减，其余的能量呢就相对以较低的能量或较长的波长可见光来发射。这就是我们看到的颜色帮助我们的诊断。那为了进行武士灯的检查呢，我们通常需要一个光源以及一个暗示。那这边呢它有一些的列表在临床上的一个帮忙，比如像细菌的感染 Pseudomonas， 那如 Pseudomonas 感染的指甲在武士灯下呢，它就会散发这个绿色的荧光。那例如像这个红藓 Erythrasma， 它是棒状的微小棒状杆菌，那在武士灯下呢就会形成珊瑚红的颜色。那例如像腋毛上面的trichomycosis 就会成为淡黄色。那另外一种呢比较常见的表浅真菌皮肤的感染是汗斑，那主要是由球状马拉色菌 Malassezia 所引起的。武士灯下呢会显示出这个是黄橙色的一个荧光，但有时候汗斑在临床上会很像白斑，很难鉴别诊断，所以武士灯呢就作为一个很好的工具
例如白斑在午视灯下就会形成一个很明亮的蓝白色。所以午视灯呢，在皮肤科医师的诊断武器中是一个安全、快速，给临床医师与患者很好一个诊断辅助的工具。所以对于困难诊断的皮肤病是一个很好的帮助。那今天就介绍这个午视灯给大家，来认识它在皮肤科鉴别诊断里面的一个很好的角色。谢谢大家的聆听。